6·1是小孩过的，那不行，你是狗，你不是小孩儿。哦，你不是狗啊？那你是啥？你是小孩吗？还是边牧啊？哦，你是边牧啊？边牧可以吃大餐，走。先来一个超大的肉肉罐头打底，再来个海苔鸡胸肉，老父亲亲自煮的牛肉和鸡心，紫甘蓝、草莓来2个，无花果再来2个，健健最喜欢的苹果来1盘，冻干鳕鱼来1个，鱼油肯定不能少，来2颗，再来点肉桂粉，零乳糖羊奶也得来1杯，健健很喜欢喝。今天的6·1特别餐就配好了，准备开吃。下面沉浸式看健健吃饭。开心吗？